这是一部由真实事件改编的恐怖片，人类迄今都无法用科学解释，它就是被列为世界10大未解之谜的迪亚特洛夫事件。1959年，一支10人登山队一夜之间在乌拉尔山脉全部离奇死亡。最令人们震惊的是，登山队明明只有10个人，但却发现了12名遇难者，凭空多出来的2个人身份更是匪夷所思，而那些死去登山队员的表情都异常恐怖，仿佛死前受到过极大的惊吓。更离奇的是，他们的身体部位残缺不全，法医还在他们体内查出了大量放射性物质。尽管前苏联政府用尽一切办法，但却始终无法查出这些登山队员的死因。外界众说纷纭，甚至有人猜测出现了超自然现象。随着迪亚特洛夫事件的不断发酵，俄罗斯、美国、英国决定联合制片，以伪纪录片的形式，利用穿越、怪物等一些超自然元素，拍摄了一部能较为合理的解释这一悬疑事件的电影。这个解释也被大多数观众所接受。影片开始，一群冒险爱好者为了查找当年遇难登山队的死亡真相，而准备前往死亡之山探险。为了记录这一伟大时刻，竟然还特意带了摄像机、录音机等专业拍摄设备。随着队长怂姐的一声令下，5人敢死队就这样视死如归地踏上了通往地狱的道路。就在他们刚到的第1天，就发生了奇怪的事情。营地周围突然凭空出现几串奇怪的脚印，这些50码的大啾啾很明显不是人类的呀！而且更奇怪的是，当他们顺着脚印走了半里之后，这些大啾啾竟然凭空消失了，又凭空出现在了别的地方，就好像他们会瞬移一样。难道这里真的有超自然现象？众人更加兴奋了，他们即将成为第一批查出当年登山队遇难真相的人，这将被载入史册。但事情会随着他们的预期发展吗？很明显呢，并不会嘛。就在他们刚走到一半时，山顶突然传来奇怪的响声，紧接着摄像机的画面也被一种无形的力量干扰，看来离真相更进一步了。众人赶紧顺着声响赶去，然而眼前的一幕吓得他们只想原路返回。只见一只被齐根斩断的人类舌头赫然出现在他们眼前。 Oh my god 呐，难不成真的有怪物？吓得他们赶紧转移了营地，那还继续探险吗？就在他们商量失去是流时，一个更大的危险发生了。这是人类史上真实发生的恐怖事件。怂姐惊恐地发现，他们的 GPS 指南针等所有的导航设备全都失灵了，这下就是想离开这里都走不成了。紧接着，众人又发现了一个更严重的问题，他们明明只走了1个小时，怎么地图显示他们竟然已经行进了500公里？这速度都快赶上飞机了，实在是诡异的很呐！就仿佛有一种无形的力量在推动着他们去到某个地方一样。眼看着天色渐晚，失去导航的众人再也不敢擅自行动，他们决定等到明天天亮再寻找出去的路线。殊不知今夜他们就会遭遇大麻烦。就在天刚黑的时候，急于查找真相的怂姐带着1名队友独自去调查。很快，怂姐就利用辐射探测仪意外的找到了一个辐射点。然而等怂姐扒开埋在上面厚厚的雪时，她却惊讶的发现雪下竟然藏着一道铁门，铁门后似乎藏有不可告人的秘密。这一刻，怂姐激动坏了，她为自己英明的决定感到无比的自豪。可是等她赶回营地，打算将这一伟大的发现告知其他队友时，一场要命的危险已经悄然来临了。只听山顶突然一声巨响，不好，是雪崩！众人吓得拼命逃跑，但跑得掉吗？1名队友不幸摔倒，直接被埋在了厚厚的雪下。这个探险小队出现了第1个遇难者。然而侥幸逃脱的其他人后来才意识到，比起他们后来的遭遇，这名死于雪崩的队友是多么幸运。就在这时，远处突然出现2个神秘人，他们二话不说，上来就照着怂姐他们开枪。1名队友不幸被击伤。这个5人探险小队此时仅剩3人。怂姐吓得赶紧带着这2名队友逃到了他昨晚无意间发现的那扇铁门。他们迅速用热水融化了冰冻铁门的雪，但不幸的是，又1名队友被追来的神秘人打伤。千钧一发之际，铁门终于打开了，3人赶紧逃了出去。殊不知，铁门后面才是最危险的地方。这里伸手不见五指，黑暗中似乎藏有可怕的东西。好在队友成功摸到了电闸，3人才看清了眼前的一幕。令他们没想到的是，这里的空间居然这么大，看起来就像是一个实验基地。难道当年遇难登山队的真相就藏在这里？3人赶紧在屋内搜索起来，然而他们却被真相吓得不敢相信，这里竟然是一个活人实验基地。他们顿时感到头皮发麻。更可怕的是，当他们继续深入搜查时，一具尸体赫然出现在他们眼前。眼前这具尸体竟然被割了舌头，吓得怂姐尾巴根都凉了。他瞬间联想到他们第1天来到这座死亡之山看到的那个断舌，这就说明当时那根断舌就是眼前这具尸体的。那到底是谁把断舌放在那里的？怂姐突然想起了当时断舌周围那几串非人类的脚印，她感到后背一阵发凉。就在这时，隔壁突然传来诡异的脚步声。怂姐他们壮着胆子前去查看，最可怕的来了，那里竟然什么都没有，除了一台录像机，但录像机里的内容却吓得他们惊慌失措。这跟他们的录像机拍摄的
的内容竟然一毛一样，不对，或者这就是他们自己的录像机呢？松姐脑洞大开，他铁了心的认为他们一定是穿越了。然而此时却突然传来了一声惨叫，不好，是刚刚被神秘人打伤的队友，难道是神秘人追进来了？但等松姐他们赶到时，一切都晚了。这次不是神秘人，而是2个不穿衣服的怪物，他们正在啃食着那名队友。啊，吃人了！吓得松姐他们光速逃跑，他们逃，他们追，他们插翅难飞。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松姐直接变身女汉子，抡起40米的铁链，直接干飞了这2个不穿衣服的怪物。松姐不忘接着跑路，然而这俩怪物就像会瞬间移动一样，嗖的一下突然消失，嗖的一下又突然出现，等等，瞬间移动。松姐顿时悟了呀，原来他们第一天在雪地上发现的那些凭空出现的大绝绝，就是这俩怪物的。那么那具尸体的断舌很有可能也是这俩怪物放的。松姐觉得自己这条命今天肯定是要折在这里了，但奇怪的是，这俩怪物竟然没有要杀松姐和她这名队友的意思，他们好像在刻意驱赶松姐他们去到某个地方。果然，当松姐他们跑进一个洞穴后，怪物没有再继续追赶。松姐也意识到这个洞穴不简单呢，看起来就跟虫洞一样，或者说它就是虫洞。好奇的松姐直接抓起石头扔在了上面，令松姐惊讶的是，石头打在上面竟然激起了层层波纹。松姐更加相信这是个能穿梭时空的虫洞，或许虫洞后面有他们想要的真相。于是好奇的松姐拉着队友果断的迈进了虫洞，殊不知她下一秒就会为自己的这个行为后悔。注意了啊，转折点来了，因为虫洞另一面的时间是当年那批遇难登山队遇难的时间，而当年多出来的那2具尸体就是现在穿越过去的松姐和她队友的。然而这并不是松姐的第一次穿越，当年误入虫洞的2人身体发生了变异，正是变异后的他们杀死了那批登山队员。更可怕的是，变成怪物的他们不仅杀了那批登山队，还杀了他们自己。好家伙，原来是我杀了我呀，简直妙啊！这个真相虽然有艺术加工成分，但却是最令观众信服的解释。世界上存在着很多未解之谜，千百年来人类探索的脚步也从未停止。这种无限的可能驱使着人们不断的进步。最后问一句啊，你相信时空穿梭吗？